各位网友，大家好啊！今天是北美时间2022年的8月1号，星期一了啊！我们在这里再次祝伟大的中国人民解放军生日快乐啊！我们这一期呢，还是继续来关注佩洛西这次亚洲的行程。一觉醒来搜了一下这个消息，看来这个佩洛西还是执意要访问台湾。现在台湾的官员还有美国的官员再一次公开的放风，佩洛西老太太很有可能在当地时间8月2号的晚10时，也就是我们这边就现在差不多就现在这个时间了吧，差不多了吧，好像有时差那反正当地时间8月2号的晚上10点钟到台湾，并且在台湾过夜，而且呢会在第二天会见蔡英文等台独分子然后再离开台湾。现在看来他是要一条道走到黑这女人呢，一过了更年期以后她这个东西就很难说了，非常的固执而且呢，这个美方官员也说呢，拜登总统不大愿意就过问或者是要求佩洛西取消这一次访问台湾的行程表面理由是行政部门要尊重立法机构的领导人，民意代表嘛，所谓的美国是三权分立的国家但实际上呢，我看这里面拜登和佩洛西还是在演双簧所以现在看来呢，佩洛西很有可能会这个访问台湾。那么这当然就彻底的踩到了中国方面已经明确画出的红线了冲破了中国方面的底线了嘛。所以我们看到中国方面现在反应还是非常的强烈。我看最新的消息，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在答记者问的时候讲过如果佩洛西一意孤行坚持访台那么中国方面必将做出强烈的反应至于采取什么措施走着瞧，他用的是拭目以待我理解就是走着瞧。你胆敢访问台湾，那绝对让你吃不了兜着走另外我们也看到呢，东部战区东部战区嘛，主要是对台海方向东部战区呢，这个也发了一个这个微信的，通过微信公众号发了个视频，其中就有做好一切战斗准备时刻听从号令就听从习近平的号令一声令下坚决埋葬一切来犯之敌，埋葬一切来犯之敌，这话很重那么假如触碰了中国的红线，当然你就成为了中国的敌人。那么佩洛西假如访问台湾，就会成为中国大陆的敌人吧。既然是敌人，那估计什么手段都会用坚决埋葬一切来犯之敌，这种词儿已经很多年都没听到过了。解放军也有很多年也不说这种话了。但这个时候敏感的时候用这种词汇，确实这个非常非常的严厉另外我也看到了有些消息美国空军的战机
包括大陆的空军战机，还有台湾战机，最近呢就这几个小时都在台海上空周边它的西南这个空域频繁的活动这个中间会不会擦枪走火呀？那么近距离的频繁的在这上活动，我看也很难讲也可能现在就在我做这期视频的时候说不定台海战争就已经爆发了。中国军队中国大陆的军队的军机已经进入了台湾领空上空，进入了台北上空也可能已经正在遭到台湾军队的攻击那么中国方面也可能现在就已经开始采取严厉的报复措施，严厉的打击措施，也可能说不定现在就开始了，也可能几个小时之后，台湾的军事目标，包括以蔡英文为首的台独当局，说不定已经正在遭受大陆方面饱和式的导弹打击攻击，也有可能这个世界他妈的只有你想不到，没有什么做不到我们往往都是后知后觉，很多事件都已经发生了，我们才发现，哎呦，真打起来了，这种可能性现在也是有的佩洛西现在已经到新加坡，我们看媒体已经通报了，他和新加坡的总理李显龙已经举行了会谈吧按照计划呢，美国方面、台湾方面已经公开了这个计划几个小时前公开的，就是当地时间8月2号的晚10点，佩洛西会访问台湾。目前这个计划还没有明确宣布取消所以现在情势还是高度的紧张高度的紧张。哎呀，这个老太太难道真的要以一己之力为了自身的各种需求，不惜引发中美冲突和两岸战争吗？这个老太太真的疯了吗？我现在看她最近的种种表现还有她的行为，我觉得这老太太真的应该去看一下病了，去检查一下。我们只知道在美国很多共和党人，包括特朗普总统，都认为拜登总统不正常，有老年痴呆或者是有一些精神上的问题，多次呼吁拜登要去做全身的体检检查，看看还适不适合担任总统在这里我也希望佩洛西老太太也要尽快的进行全面的身体检查，尤其是精神健康方面的检查这明摆着这是玩火你个人出现什么意外实际都无所谓，关键是它会对中美两国以及台湾还有两岸带来很严重的后果，会有很多人赔账，弄得不好就会赔账对吧？这实际上是一个他妈的，只有一个疯子才会持续的玩这种极限的极度的这种挑衅其他方面呢，我看了一下报道方面，主要还是这个现在就是战火很可能就是差那点引火的火花就会爆发
而这个佩洛西访台，非常明显的就是这个火花，这个火花一旦燃了，就很有可能引起我们大家都不愿意看到的，或者是大家都不相信的战争。这绝对不是耸人听闻。我们看到中国方面已经做了很多动作，做了很多准备。沿海地区，都进行了实弹军事演习，陆海空三军加火箭军都进入了高度的戒备状态，尤其是大陆的空军多型战机已经升空，已经开始绕台湾岛巡航了。这个时候，佩洛西一定还是要一意孤行，不听大陆的劝告，一条道走到黑。哎呀，对他本人来讲，那就是脑子有病一根筋的问题。但是说实在话，对两岸的中国人，包括对美国人，可真不是一个什么好事儿。希望今天应该是最紧张的时候。今天，假如今天佩洛西真去了，我们有可能是会迎来一场我们原来都想不到的或者不愿意看到的战争，不管是中美的战争还是两岸的战争。今天要是平稳的度过了，佩洛西没有去台湾访问，没有在中国的底线上继续撞击，那么有可能这个战争的危机就有可能过去了。所以今天很关键，有可能他就采取什么，他给自己找个台阶嘛。第二套方案，把蔡英文叫到日本或者韩国，去见个面。这呢，我估计呢，中国方面还能够容忍，还能够忍受。美国方面包括佩洛西本人多少还能得点分，但是他一旦进入台湾，必然引爆战争。这就是我的结论所以我们这未来的这段时间，我们密切的关注吧，真的是不希望打仗，不希望爆发战争对吧？好吧，早上起来就看看这些消息，随便的说这么几句